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是王白目标商，各位赚钱的时候多赚一点，亏钱的时候少亏一点。然后今天是周末嘛，周末就不想讲盘面了。我们今天来介绍一款 GameFi 啊，就是这个 Animals 啊。我前几期视频应该有讲过它，但是它当时游戏还没上线啊。然后它的游戏是4月2号上线测试啊，就是很新鲜啊，我们就来体验一下。然后想进入这个游戏的话，你必须拥有2样东西啊，一个就是它的 NFT， 一个就是它的 VPass 卡。VPass 卡就有点像入场券，每一张 VPass 卡是只能在游戏中玩7天的，所以你想一直玩这游戏，你要购买 VPass 卡，然后一直获得参加游戏、玩游戏的权利啊。进入游戏的话，如果你没有 NFT， 它会提示你去购买。然后目前的话，它官方的盲盒是已经全部售罄了，你可以去币安 NFT 购买啊。币安 NFT 也是有它的盲盒的，然后售价不等啊。然后感兴趣可以自己去购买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也会讲一下它每张卡牌是等级划分啊。他们一共是有60多个卡牌啊，然后玩家最多可以在游戏里放12个啊。然后我们就连接钱包进入一下游戏啊。然后这个就是游戏界面了，也是我刚刚有提到的，最多只能放12个的原因啊，因为它这里一共就12个位置啊。这里显示的是你的代币余额啊。然后它这款游戏也是跟很多 GameFi 一样，也是双代币治理模型啊，一个是 Ano， 是它的平台治理币啊，然后另外一个是 VVV 啊 ，VVV 就是它游戏中的代币啊。然后这个就是道具塔了，然后这是游戏进度条啊，就是你玩到多少关了，它这里都会有写啊。然后这个在飞的飞船是补给飞船啊，你点击它的话是可以获得一些空投的，然后空投的话是需要钱的，如果你要购买的话。然后这里是设置啊，设置的话你可以自己调节声音啊。然后我是关了，好，然后这个是它那个动效的声音啊，然后我也关了。然后这里是提现啊，就是你从游戏中得到收益，你想提现就可以提现啊。然后我们来介绍一下下面啊，下面的话，然后这个是狂暴模式啊，狂暴模式可以大大提高你防御塔的那个攻击速度啊，就是它打怪会更快啊。然后也需要支付一些 VVB 的。然后这个是自动合成啊，自动合成的话，它会自动合成升级你的 NFT 塔。然后这就是游戏收入了，然后它又会打入我这里的总账啊。总体我觉得，只要你的 NFT 属性够强够好的话，其实整体的收入还是比较可观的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再讲，这个是 NFT 百科啊，你可以去科普你每个 NFT 是属于什么等级，也会有它的冷却时间、攻击速度啊。包括它整个的属性都会有写的，然后包括你的 NFT 是普通的还是 RSR 还是 SSR 都会有写的。然后普通的话是你可以认为它就是一个就是简单的游戏啊，它并不能帮你产生收益啊。然后这里是推荐道具啊，这里推荐道具的话，它是可以获得当前最高等级的 NFT 加入战斗的这个长条的东西啊，这个就是空投箱啊。空投箱的话，我们一点击的话，它就是会有新的 NFT 啊，然后可以看得到它整个界面啊，这些你看着像广告牌的东西啊，它其实都是可以出租的。你要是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去出租这些广告业务啊，就是这个游戏的这些广告业务，他们也会拿去全部回购它的 Anar 这个代币的。然后我是觉得还是挺酷的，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游戏挺厉害的，这是要进军 NFT 地产行业的是吗？然后刚刚那个怪那个是病毒啦，它是进入了那个通道。其实我们的目的就是把这些病毒都杀掉，不要让它进入我们的安全通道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这里是满仓的状态嘛，12个都是有坑位站着的，这样子的话你就领不到空投啊，因为它有时候会有空投箱啊，所以我们可以把你不想要的 NFT 给移除掉啊。又被病毒入侵了。然后我们整个游戏其实看上去很简单，像植物大战僵尸啊。然后我们的游戏的使命就是，这是病毒的出口啊，不能让病毒进入我们的数据中心啊。然后界面中是有出现像这种黄色的小标啊，它这种意思就是你这2个 NFT 是可以合成的，就是就算它们等级不一样，但是它们是同一个属性，就比如说2个都是 PTC 或者2个是 Doggy 之类的，都是可以相互合成的。合成之后它们就会变成更高级的 NFT， 然后攻击性也会加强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来去看一下就 NFT 的等级啊，这是他们 NFT 的等级啊。然后绿色的这一些是最低级的，就是普通的，是不能给你带来收益的。第一行是 USDT 啊，他们的那个
NFT 的设计都是跟币圈息息相关的。然后蓝色的这一列它是 R 呀，然后这个是 SR， 这是 SSR， 然后金色的 SSR 就是最贵最好，然后攻击速度是最棒的，然后一共是有60多个。然后可以看到这是我的后台，我有2张 VPass 卡，就代表着我能玩14天啊。然后就是等级都是这样排序的，然后我会把等级就是放到这张图上，各位感兴趣可以截图啊。然后还有包括它的收益啊、冷却啊、攻击时间，我也会放在屏幕中。然后值得注意一点就是这个游戏是支持离线的，但是离线超过12小时后就没有代币收益了。也就是说，你一天你早上出门上班之前，你需要动电脑让它在线操作一下，然后等你晚上回家睡前再操作一下，这样就能保证你全天24小时都有代币收益啊。还有一点就是离线收益不如你手动操作的收益要高啊，就是离线也是可以玩和参与的。我觉得这种还是挺好的，就你不用一直去干呐，因为有一些游戏你需要一直打金一直干，其实挺辛苦的。然后在游戏中呢，游戏它会自动使用你用户地址最高等级的 NFT 呀，因为那样也是能加强你的收入啊，其实也是比较合理的设计啊。然后2张相同等级的，不管是2张 USDT 也好，还是2张 Doge 也好，还是2张大饼或者2张以太坊也好，不管品质是否相同，都是可以升级的。然后记得一定要预留一下空塔的位置啊，不然你没有办法得到空投啊，你把一些没有什么用的 NFT 给它删掉啊。然后这张图是他们官方发出的一些白皮书啊，这里就有显示啊，就是游戏币 VV 的介绍，然后他们的代币税是16%的销售税啊，就你账户之间转账是不收税的，就是你在出售的时候它会收啊，然后10%会用来回购啊，剩下的6%用于游戏的开发和维护。然后游戏充值是仅支持 ENR 这个代币的，但是有一点大家需要注意，不管你游戏出现的游戏塔有多少个，但是你钱包里没有的，你是拿不到游戏中的收益的，所以你钱包里必须要持有对应的，而且是对应数量的 NFT 才能获得那个 NFT 收益啊。比如说你的钱包里有3个 BTC 的 SSR， 但是你游戏里只有2个 BTC 塔，那你的收益也只是2个 BTC 塔。如果你的钱包里只有3个 BTC 塔的 NFT， 但是游戏中有6个 BTC 塔，那6个也是跟你没有关系的，你只能拿到你钱包里的3个。然后这个游戏如果有卡顿的话，各位就可以重启啊，因为我的网络也不是特别好啊。然后关于 ENR 就介绍到这里，我觉得已经比较详细了。然后如果各位还有一些疑惑的话，可以去他们 Discord 社群啊，他们 Discord 社群也是有中文区的，然后可以问他们里面的小伙伴。然后今天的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，各位有各种困惑的话，可以去他们的官方 Discord 社群咨询啊。总体我觉得这个游戏它是以 3D 建模的形式去呈现，而且操作起来并不复杂，还支持离线功能啊，我觉得还是比较轻松的，你每天只用手动操作2次就可以得到收益啊。然后欢迎使用我视频下方链接注册交易所，他们都是有奖励金或手续费折扣的。然后欢迎关注我推特，然后欢迎免费加入 Discord 社群和 Telegram 社群。然后祝我们周末愉快。